我们的红烧羊排熟了，呃、这口红烧，来看，快捞吧。姐夫，我最爱吃红烧羊排了。了好嘞，快拿上桌。嗯，红烧羊排上桌，快吃。嗯。嗯。 这味道才是味道吧、啊？嗯,嗯。嗯，这味道感觉直接上来了。 羊排非常适合我的味道，的胃呀。嗯，啊、这羊排，真好肥，肉香嗯味道是真美，这个。嗯。 嗯，哇、哦，这红烧羊排味道嘎达都,都不知道，那我挺好，趁热多吃。嗯，我们的草原羔羊排怎么吃都行，红烧、清炖、烤烤着吃都可以。嗯、哦，味道是大拇指，这是香。嗯。 嗯，弟弟，嗯，我们的草原羊肉就是没有腥味上膻味嗯，有些朋友不吃羊肉是因为怕这个腥味上膻味嗯，我们这没有啊，朋友们，我们这个就有香味儿，羊肉的本身的香味。嗯，哥，羊群回来了。嗯，你俩快去追羊去。追羊，嗯。